我今日就要让你知影，了解我陈维新是什么下场。李建华，你要继续徛在去点点心，就算要分手，敢有所这个这么绝？你若好好配合，场面袂舞到这么歹看。迄是你家己要写你家己的名字。我甲你讲，迄间厝的锁我会换起来，我无可能阁互你踏入去一步。啊，若是讲拄仔有物件无收到，加2天啊，你就去本厝遐找。行。我就用钱来讨公道。进前一张切结书，你若签啊，你就有钱通摕啊。啊，结果你唔肯，今麦你有啥物资格搁向我伸手啊？你若是要赔偿我就去换一个。蓄意伤害，恶意遗弃，时间我才看好看会安怎替你算这笔钱。到时阵，我才看这支嘴在好我面头前是毋是共款遮尔啊老讲？是我。签订叫做志明和你谈判的时阵，伊把钱转互你，真正志明就联络我。迄个时阵，我就去你的房间，用你的手提电脑破解密码，把你遐不择手段摕到手的钱原封不动转转去互主人，加转出去迄几千万，就当作是你付我啉家的利息钱。你这个恶毒查某，竟然敢反背红姐，我就知影你无这么单纯啊！我真挺爱你的，你安怎不感受到我对你的爱？是安怎你要安尼反背我啊？因为你伤害伤济了，我拢看不了。我拢是做我应该做的代志，我拢是一直想要让你幸福。你讲得对，他说巴掌内底有你的囡仔，原说我会考虑改变主意。啊，不过我的巴肚内底啥物拢你即马敢要信？原来你是骗我的啊！我骗你的，阁唔是这件代志。其实我甲你自头到尾，从来拢无任何的关系。你敢暗时甲你缠绵整夜？陪你困的迄个查某囡仔，我找来小姐。那迄个威胁的鸦片，嘛是我做的，是我甲宝娜联合起来设计你，想要让你参加中秋节慈善闯关活动。红姐，多谢你。这段时间，我确实感受到你对我的好，对我的爱。不过嘛，清清楚楚，看到你是我尔啊心狠手辣，你的爱，我承受袂起。希望你用关的时阵当好好反省。反正你若改过自新，我会考虑一下。阿姨，你是有拍算要搁继续？这你都唔免管啦，上好啉红姐较远的就对啊。那你就可以慢慢念调调啊。啊，搁有啦，等下哦，我若是抢到捧花，我一定马上许愿，嫁你去恁兜做新妇。到时阵呢，我就看你有偌欢喜。要开始喽！阿姨，
2、3。啊，这是你的就好。你敢捌看过狗甲人吠，有人吠转去的？你即摆讲啥是狗？你甲我讲清楚。像话啥就是讲像啊！你莫俩总讲你酷势这个面，有关所有查甫人，你就感觉真嚣摆心。不管你是啥，我有得拍死一只狐狸精，我嘛有得拍死第二只狐狸精啦！人讲笑会惊拍，你若是毋惊，你才做你来我面头前起笑。啊，我甲你讲，这是我最后一摆对你手下留情。为即马开始，你若是敢卡着我一支头毛，我就断你一支脚。我再看你是想好事，还是想牙膏。你有听到无？你这下贱查某，我绝对袂帮你耍，我会给你偷偷倒来。真正是小狗听无人话呢。彩云，你还会记得我煞来要讲的话哦？只要有我伫咧，你若想要亲像流浪狗同款，看到啥就加啥，我绝对讲甲你走无路。若我伫咧遮，你就免孝想啦。你会亲像这流浪狗同款，想要讨食，我就甲你讲甲做到白啦。你是吴嘉文对吗？你绝对是吴嘉文！只要你会惊，你要讲我是你的阿嬷，我嘛袂要紧。你若会心虚哦，就毋通做亏心事，知无？像我一约来这个工厂，人哪会到位？遮尔偏僻的所在，是安怎伊想要投资？你是啥？阮是你的礼物啦。有人听讲你甲迄当时参无共款的查某人耍，就一概送你3种无共款的查某人，佮交代阮来好好替你服务的。上派恁来，是毋是蔡玉茹？迄无重要啦，重要是收人的钱，着我认真做代志。尤其你佮生佮遮尔水，以后阮一定陪你生甲足欢喜的。哎，等一下，要送嘛是会用，啊，不过我有条件。什么条件啊？条件就是，你莫跟我来啊！你莫搁另外开牢反抗啊啦！这个暗暝啊真长咧，你还搁留一寡开牢，甲阮耍呢？我互你最后一个机会，这阵代志到这为止。你若是即摆离开，我会当当这件代志无发生过。不过我若真想要甲你发生什么呢？莫跟我来啊！我即摆就随报警。小明是，说你来啊！来啊！你若是敢看到我，我即摆就随替你放火。你妈袂来啊？我付你偌济钱，我付你10倍，
换你一支脚，要晓买，在讲啥？你当作你带。